各位师兄大德，我是小赖，欢迎来到天天学习天天进步频道。今天要分享的内容是，有人说晚上不要念地藏经，这种说法对吗？护法不挡你的六亲眷属来求超度。我们有些道友说他念经的时候遇到一些情况，或者有些就恐怖了，特别是念地藏经，向我提出的问题特别多。他一念地藏经，或者身上发冷发烧，或者看到一些形象，这些说法在台湾流传很广，都不是正确的说法。有的说妇女比丘尼师父晚上不要念地藏经，这种说法对吗？不对，念地藏经不分什么时间，或一念地藏经身上发冷发烧，或者感觉害怕，各种情况都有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不懂，当你念地藏经的时候有很多护法，念圣号护法就护持你，护法是有神通的，这鬼神进不了你的道场，进不了你诵经的地点，但是你的六亲眷属，你在这里诵经的时候，他们来求你超度，或者他也来听经，这时护法神不挡他，护法神一看是你的亲属，不是来害你的，求你超度他是不挡的。如果从三恶道来，你会感觉发冷，因为他是从寒处苦难出来的，你会感觉恐怖，感觉不安。如果从天道来，它的威力强，你会感觉发热，但是没有恐怖感，你感觉发烧有奇异现象，任什么现象你都不管，照常诵经，一会就过去了，隔几天就没有了。他来是为了得到你的救度，听你念经得到超度，这是必然的过程。有恐怖感，你念念经恐怖就没有了，白天念黑天念是无所谓的，现在我们这是白天，在美国亚特兰是夜间，你说这是白天是夜间，时间没有一定的，你修什么法门，不管出什么现象，你照常用你的功，他不会给你做危害。你读金刚经，读读会连自己再读金刚经，或连身体什么都没有了，那你就害怕了，害怕就会出现相，这样你就已经有境界了。读弥陀经，我这是说有功力的，不是你今天一读就有，当你心静下来，确实能读到一心，还不说升到极乐世界，你感觉所在的环境非常清净非常清凉，得到法喜，这现象都是好的。有些人反而因此害怕了，他没有正确认知，害怕怎么办呢？不念了，本来是好的，他把它变成坏的。所以多向善知识及修过这法门的请问，诵经礼拜都有这种现象，能拜所拜都没有了，这要有相当的功力，没有什么恐怖，你照常拜，拜拜又都现前。在修行当中遇到的一切境界相，不要去执着，不要去生恐怖，那这样子你久修了就有力量。但是你必须有一个正知正见的观念，这正知正见的观念是怎么产生的？你读哪一部经，哪部经都告诉你正确的方法，特别是地藏经，从始至终告诉你很多方法，看你依哪个方法学修行，照那个方法去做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儿，更多美文请继续关注天天学习天天进步频道，也欢迎把我们推荐给你的朋友和家人，让我们一起在阅读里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我是小赖，咱们下次节目再见。